现在我们来讲解一下这个汽车传真、汽车电器实讯台。实讯台主要包括以下模块，就是主大灯模块。大主大灯模块主要包括这是近光灯、远光灯、小灯，然后这个是控制面板。控制面板上主要包括这个灯光组合开关，然后这个是变光，还有转向灯开关。这个是双闪开关，这个是刹车灯开关。然后这个是继电器模块，这个是右后大灯模块，这个是近光灯，这个是远光灯，然后这个是小灯，然后这个是左后信号灯，这个是小灯，然后这个是电源模块，就是点火模块，点火开关，然后这个是仪表盘模块，这个是右后信号灯。下面我们上电源演示一下。我们打开这个总电源开关，然后我们打开这个点火开关。我们先来打开这个左转向开关，这是右转向开关，然后这个按下这个双闪。然后我们看一下这个刹车灯，按下这个开关就可以观察到这个刹车灯可以亮，然后这个是灯光组合开关，我们先开小灯，然后开大灯，然后变光。